不知不觉，生活在日本的理由系列已经出了3期了。我选择通过分享这些故事来展现人们生活在这里的理由。这些故事有我的经历，有朋友们的过往，而故事里的主角们有逐梦的留学生，有新一代的全球公民，也有着乘着时代之风的前辈。和大家聊了教育，聊了医疗，聊了养老，这三件事分别对应了少年成长的上限、中年发展的稳定和暮年生活的下限，这在任何一个国家都是头等大事。朋友们如果感兴趣，烦请移步之前的内容。今年的8月份，英国亨氏咨询发布了2023年的全球财富流动报告。报告预估，2023年全年中国将有1.3万名高净值人士移民，而移民目标国中，美国排名第4，瑞士排名第5，加拿大排名第6，希腊排名第7，法国排名第8，宣告终止黄金签证项目的葡萄牙排名第9，新西兰位列第10，而前三名依然是新加坡、日本、香港。其中，日本2023年预计流入的百万富豪人数比2022年增长了36.7%，跃升至第2位，成了整个榜单唯一排名上升的国家。高净值人士天然是全球公民，而他们又为何流动呢？这是我的问题，也是社会的问题。看完这个视频，也许变成了诸位的问题。那么究竟如何？咱们看下去。2023年3月9日晚，美国近10年的银行业新星硅谷银行宣布出售其210亿美元可销售债券，以应对客户取款需求。此举将导致18亿美元的亏损，同时寻求出售普通股和优先股，募资22.5亿美元。消息一出，母公司 SVB Financial Group 当日股价暴跌60%，纳斯达克指数重挫2%。次日10号，盘前股价再跌超过60%，百亿美元财富湮灭。当日全球财经媒体用上了同一标题，雷曼时刻再现。时隔半年，恒大、融创、碧桂园三大龙头房企相继暴雷，相关债务数以万亿计，大国争雄相继拆弹。这些财富过于庞大，大得让人脱敏，于大众而言只是饭后谈资，于富豪则是春暖鸭知。如今全球经济市场、政治环境、各国政策都充满了不确定性，同时各国政府对于企业投资者的要求和监管日益严格。在这样的大环境下，资产避险变成了有钱人不得不考虑的问题。根据2022年胡润发布的中国高净值人群出国需求白皮书中的数据，资产避险作为中国人海外投资的目的占比高达80.3%。至于这个险该怎么避，身体会骗人，嘴巴会说谎，唯有金钱沉默且诚实。我们每一次投资都是在为你想要的世界投票，而日本在这场风波中得分如何呢？直接说答案，做最蠢的事儿，拿最高的分。为什么这么说？让我们把时钟往回拨1年前，时任日本央行行长、被誉为日本影子沙皇的黑田东彦，在日元大幅贬值20%后，在发布会上2点暗示：一、日本维持了近30年的低利率国策，也许即将转向；二、我准备退休了。当夜，日元汇率暴跌500点。消息一出，中国财经标题文采依旧，诸如“最后的武士投降”、“30年惊魂”、“凯恩斯棺材板终将被封印”、平成鬼平归来，这篇标题的热乎劲儿还没过呢。不到3个月，这位日本最有权势的官员之一宣布继承者为植田和男。没有人知道这位学术性官员是如何继任日本央行行长的，而彭博社的标题直白的惊人， Who is Kazuo Ueda。 接下来就是大家都知道的剧本了，日元汇率一路下东南，至今依然维持在近30年低位。然后东京房产2年暴涨40%，2022年日本企业利润创历史新高，2023年上半年 GDP 增速6%，巴菲特等顶级富豪不断购入日本商社资产，而新建的塔楼则被中国买家横扫，以至于日本媒体开始高呼我们要限制中国人投资房产，这样下去东京会变成中国的海外省。这样的结果我很难评价说日本在这场疫情大考中的得分如何。说他得了高分�吧，日本的汇率贬值近30%，医疗支出大增，但要说他得了低分吧，企业利润新高，困扰30年通缩不见，核心资产被中美这些外资大笔购入，我只能说这他妈很日本。如和风美人，不悲不喜，不急不缓，这里资产不会让你暴富，因为那场昭和幻梦阴影太大，但这里的资产也不会让你亏损，同理，因为那场幻梦挤干了所有的水分。
在两年暴涨 40% 的日本房产下，投资回报率还有 5% 左右。而且中文互联网没有人说的是，这场 40% 的高增长只是针对于日元，如果以人民币或者美元计价的话，三年疫情，东京房产几乎持平，这能算泡沫吗？比起涨价去库存，降价拉横幅应该不算。答案留给观看视频的诸位高净值人士。随着财富的增长，人们对于生活品质和环境的需求自然也提高了，这是人之常情。哪怕是一心忠心汉室的刘皇叔，偶尔也会抱怨，我打了一辈子仗就不能享受享受吗？那么日本一定就是那个可以接着奏乐接着舞的地方吗？我先劝退一句，真不是。高质量的医疗，稳定的治安，优质的教育资源，政府兜底的养老，万能的便利店，严苛的食品安全，宽松的文化包容度，这些都是真的，也是有些人想要的。但是另一方面，劫富济贫的税收和二次分配，不给人添麻烦，你也别给我添麻烦的冷漠，以性为羞但不以为耻的开放，以及一期一会的决绝，这些也是真的。有些人在日本生活久了，就会喜欢上它的整洁、有序、安全、舒适等特点，觉得日本是一个很适合居住和工作的国家。他们也会享受日本的美食、文化、风景。有些人在日本待了多年后，觉得这里的社会边界感太强，没有人来管你的生活，没有社会的统一标准，你何时结婚没有人关心，至于彩礼量力而行，生不生娃没有人管，但你要生政府愿意养，你愿意单身挺好，愿意同性碰到去可以合法登记结婚。对于某些人来说，约束也许是一种安全感。当一个社会缺少这种约束的时候，有人会觉得压抑、孤独、无聊等负面情绪，觉得日本是一个很死板封闭排外的国家。一句话总结我眼中的日本，这是个想卷能卷到通宵工作，想躺也能保证基础生活，税收很贵，但也会变着花样给你各种福利，给居民一种你这儿保护费没有白交的感觉。在中文互联网上好像都在说日本人的社交压力特别强烈的感觉，如果你在日本的人群中表现出一丢丢的不合群，就容易被孤立、被排挤、被冷暴力。说这话挺政治正确的，还容易博大众好感，符合大众的认知。但这种论调忽略了一个很重要的前提，那就是你一个外国人，就算混日本圈子，你真的有必要那么在意别人的看法吗？甚至我再说一个，日本人对于你一个外国人的要求标准还真不一样。这里说一个细节，比如出去和日本人聊生意，每次聊完大家的说法大多是，小三你的日语真好，咱们聊得很愉快。但如果是日本人之间聊天，你对前辈平辈之间的敬语说辞有不合理的地方，大家面上不说，心里就开始有意见。在日本一天结束后休息时手机关掉，工作就可以抛脑后了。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永远维持在一个微妙且完美的距离，日本人的社交二次元发挥得很彻底，即不关我的事和不关你的事精神发挥到了极致。整个社会处于一种该冷漠的时候冷漠，但是你找我求助或者我觉得你需要我帮助的时候，路人也会积极地拉你一把的微妙平衡中。对于只想做好自己分内之事，不想与人有过多交集的人来说，过得很舒心。这里用老杨的话来说，就是日本就像是一个个人经营类游戏的高端服务器，出门遇见的都是 NPC， 掌握好打开方式就是在大型副本开荒。而且系统还会根据你完成的任务动不动给你发点礼包，小礼包呢如缴纳故乡税，地方政府会给你邮大米、牛奶和牛券；大礼包呢像生个娃，政府一路补贴到娃成年。之前和那个赴日生活的 IT 老哥喝酒时，他说过一段话让人颇给有感触，日本只是和我们从小受到的教育更加一致而已，在我们看来不过是应该有的样子。我们应该礼貌待人，应该首先为他人着想，应该不骗人、不偷窃、不歧视残障，应该首先相信别人而不是保持防备的心态，应该尊重人的个性，应该捡到东西交给警察。当你第一次有警察打电话过来让领丢失的钱包时，第一次有别人打电话来让我帮领丢的手机时，第一次在路上被开车的人示意请先走时，第一次看到干净整洁的街道时，都或多或少有一些动容。但是更多的还是自己内心中成分已久的那一套早就不通用的行为规范被激活了的感觉。在日本生活久了，你就会发现原来你不必非得喜欢或者讨厌一个国家，不必对每一个事物都决定好一个态度，你能做的只是找到生存手段的基础上尽可能体验这段过程罢了。而日本的生活从不会去强调好与坏，它只是把生活的选项铺展给你，你可以按照你想要的方式生活，不会强加但也不会妥协。想在日本生活，你肯定要付出一些代价去适应它的节奏，比如作息时间，比如饮食习惯，比如社交氛围。
而日本不会强制要求你一定要适应，他会为你提供备选项，但是备选项也是有代价的，也许是金钱，也许是生活便利程度，也许是社交圈子。孟德斯鸠曾说过，自由的本质是拒绝的权利，而这项权利在日本被保持得很好。本篇作为这个系列的最后一篇，我想从日本生活的投资、生活、社交这些虚的东西来聊，因为这些虚的东西很多时候才构成人内心安定感的来源。生活是一条道路，我们读过的书、走过的路、见过的人，共同编织了生活的风景。最后在这里祝愿大家，不论生活在何处，都能平安喜乐，乘风破浪。